龟缸诶啦，上次我已经拍了两只皮蛋的影片咯，现在又有这个皮蛋尬上我们的科学面咯，出头真真诶。怕啦，皮蛋皮蛋臭皮蛋，我是一颗小坏蛋。来哦，各位，网络疯传咱这个皮蛋尬上我们的科学面哦，会 amazing 呢。来哦，那我们先把这个皮蛋给剥好啊。我真的是搞不懂，为什么皮蛋的花样可以这么多啦。来啊，我们先把粉给倒进去哦，来揉一揉哦，皮蛋给丢进去啦。我这触感好奇怪哦，你刚才揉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好疗愈哦。哒啦哒哒哒。来哦，各位，咱的皮蛋科学面啦。哦，皮蛋跟科学面的味道啊，很香呢。来哦，我们现在吃一下这个皮蛋科学面啦。嗯啊。